今天是捡到 Lucky 我拉总的第30天了，从我捡他的那一天算起，一直到现在已经是30天满月了。但是我捡到拉总的第2天，他就已经睁了眼睛。总体来算的话，拉总现在应该有30多天了。拉总现在也会吃东西了，每天的变化也是肉眼可见的。现在也已经长胖了，长大了一点。早上喂完拉总羊奶粉，我就让他在阳台上面跑了一下，我就去给大黄制作早餐了。制作完之后，我们到了之后，我就把大黄笼子里面的托盘拿出来清洗了一下。清洗完之后，我就把做的早餐拿给他们吃。大黄今天的胃口好像是不怎么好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就吃了一点就不愿意吃了。用羊奶粉冲水给他喝也是不爱喝，但是喂给他水的话，他也是一直喝水，可能是天气太热了原因。下午的时候，拉总睡醒了，又来越狱找他这个小弟一起玩了。等拉总再大一点，再让他们一起玩。大黄的性格也是很好的，他知道不会去咬这个拉总，